确实哈，但是另一头说实在的啦，大家从来没有一刻感觉到真的好像战争就已经兵临城下了。我们现在有时候直播的时候，网友真的在问什么什么要不要存粮呢？好像这个大陆的朋友也听到了，然后你知道这种有一种放大效应，什么事情大家都要看看，哎呦，是不是真的如此？有点害怕，连大陆都是。大陆商务部呢，最近晚上发文提醒大家哈，要储存一定数量的生活必需品，主要是要满足突发情况的需要。什么突发情况？什么情况？大陆网友吓坏了，有没有啊？然后呢，又看到什么？大陆济南哈，山东济南广发一个人防战备应急包，里面有应急的一些东西啊，灭火毯呐、啊、医疗箱啊、逃生绳啊等等。还有呢，大陆网络又流传一个所谓的后备军人可能会被征召的一个动员令。好，上面写什么呢？什么台湾问题严峻了、啊、哈，希望各位能够做好随时召回，来确保召之即来，来之能战，战之必胜啊。这三个讯息我们看到它是三种不同的管道，三个不同的讯息，但是加起来看有没有？天啊，妈呀，阿公啊，好可怕，这太可怕。但是我们一一拆解呢，最下方的这个哈已经被证实是一个谣言啊，而且还说呢这个性质非常的恶劣啊，由这个大陆官方正式辟谣啊，这个是假的。好，那这个呢人防战备的应急包呢，事实上在大陆各地民情不同，他们其实每年有些地方是自己都会发的啊。那第一个我们看到大陆的官媒也已经澄清了，这不是为了备战，是为了什么呢？哦，本来就是为了像这个提高紧急管理意识啊，还有一些季节性的一些灾害啊等等，尤其是要入冬了嘛啊，然后就希望大家呢做好准备。但无论如何了，一个也就罢了，一个两个三个哈，加在一起大家就觉得怎样，觉得好像真的是有那么回事哦。再加上我们台湾，台湾的交招也要延长啊，蔡英文又这样挑衅，有没有这个攻击一天到晚飞过来，你怎么看都觉得不单纯啊。永平，是现在有一种蛮怪异的氛围啊，就是你如果问美国特别是媒体或政治人物，或者是西方社会啊，包含欧洲等等的媒体跟政治人物，大家都觉得台海情势非常的紧张，好像要一触即发。那中国大陆本身呢，不要说他的这些这个新闻谣言，你光看他实际作为，他的演习啊，他的那个战机跟军舰呢，频繁的在这个台湾海峡啦，还有相关的附近的海域一直出没，看起来呢，确实有这种把紧张情势升高啊，一触即发的态势。可是我说这个情况非常怪异的是说，大陆可能确实有一种山雨欲来蓄势待发的氛围，而美国跟西方世界呢也一直提出警告啊，觉得很危险。可是台湾方面啊，民众却非常的老心仔仔哈，不管你去做什么街访啦，你去做这个民调啦，其实都很高比例的人认为不可能啦，不会打仗啦，这个不会来啦，没有战争，就说，所以我觉得。其实我最近最也能够说想不通的啦，也可以说比较一直在思考的，就是怎么解读台湾这种氛围。我觉得这种氛围是日子过太久了，是逃避心理吗？是不愿意面对现实吗？还是说因为台湾这几年的这个民主选举政治呢，往往两岸这个议题有没有开战的可能，中国大陆会不会放弃武统等等，一直成为一个讨论的话题。那我先问一下大家好不好，大家会不会觉得是来了？我们再问一下大家，你的直觉哈，台海会开战吗？会哦，帮我加一，如果不会的话呢，帮我减一好不好？第二题导播上一下，我们来投下票，你的直觉台湾台海会不会开战？